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9月21，诗篇150篇，一直安尼讲：恁着学罗耶和华，就伫上帝的圣所学罗伊，就伫伊权能的强枪学罗伊。三甲来祈祷，我要伫你的圣所，甲权能的强枪学罗的天平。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至权、至大、至圣的上帝。你的威严甲荣光遍满全地，你会徛起的所在是圣洁甲平安的泉源。你的宝座坚定伫天里，你的圣所是阮心灵的避难所，是阮学罗的中心。主啊，愿你的名受高举，愿你的圣殿充满阮的学罗甲感谢。愿阮用敬拜，诚做芳芳的祭献予你。主啊，天地拢会废无，世事拢会变迁，万物拢会改变，独独你的慈爱永无变化。主啊，愿要来学罗你，我要伫你的圣所学罗你，我要伫你权能的强枪学罗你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